团总裁于梦生。有请铁建重工集团副总经理刘少宝。有请采埃夫集团执行副总裁、工业技术事业部全球总裁 Andreas Moser。有请康明斯全球副总裁汪开军。有请马尼科瓦克全球高级副总裁王磊。有请宝格机械远东区总裁 Florian Dex。